是很好的传道人，但是如果我要在卫理公会侍奉，我还是要有卫理师理教会所认可的神学学位。所以一个处理就是，我现在去巴生卫理公会，那个教会会接纳我了。那以后呢，我再修一个卫理公会真正认同的神学学院。所以拿撒勒神学院就是拿撒勒是属于卫理中的一种的宗派。我们世界卫理公会、卫理理事会有很多不同的教会，比如卫理公会，比如巡理会，比如这个圣教会，都是卫理公会，都是卫斯理信仰这样子。那除了传统以后，对于 F.C. Outlet 是近代的一个神学家，他觉得卫斯理约翰他应该以圣经为本，他说他是一本书的，然后他也是看重传统，还有呢很看重理性，理性呢降服在上帝。另外一个就是看重经验，基督徒的经验，经历上帝在我们里面跟在外面所要做的改变，所以我们称这个叫卫斯理信仰的四大支柱。美国联合卫理公会在它的法规里面也有提到这个四大支柱的这个议题。OK， 那这个就是我们信仰的根据。那第一次跟我上圣经的时候，我没有跟你们讲那么多，但是在我在台北卫理堂上的时候，我就想的比较细。有些时候呢，我谈这个圣经论我要谈到半年才还是几个月。他们说你教神学院，我不是，我这是教平信徒。那但是我是讲得很细，我特别用吴道中牧师所写的神之所写。那吴道中牧师又是比较改革中的，那大家就有意见。但是我尽量用卫理公会的角度去看。那我收集的这些书就是一个见证，说我实实在在希望能够更多的益处。当然很多还没有好好利用。那我讲到我们信仰的根据是根据圣经，还有呢，传统、经验跟理性，但是最高的权威跟唯一的权威是谁？是圣经。那我们就是要辨明上帝的道，你需要有正确的传统。所以我曾经跟你们讲，正统的信仰应该有最少有几个向度。第一，一定以什么为权威啊？66卷的圣经，你不能说摩门经再来一本，因为圣经是维度上帝对人类的启示。为什么父姊妹我要叫你单单信主？因为我心里面有迫切，就是说只有上帝的道才可能是对的。我们不可能这么多父亲，一定只有一个，也不可能说东方是这样说，西方是这样说，南方是这样说，北方是这样说。不，如果他是独一的神，一定会对他有正确的解释，而且。宗教跟宗教就是排他性。你说全部上帝都是一样的，我拜阿拉，我拜耶和华上帝，我拜耶稣，我再拜。当然，如果我们这基督教信仰知道耶和华就是三一真神，我又再拜释迦牟尼，我又再拜其他，全部都可以，可以吗？他们都彼此不赞成彼此嘛，那怎么可能呢？对不对？释迦牟尼说靠自己嘛，耶稣说我就是唯一的道路、真理跟生命嘛，那你。更重要的就是，我们不是自己想出来，我们是神给我们的什么圣经的话。我现在比较严谨的说我们是这样子说：上帝给我们的圣经，这个叫做上帝的特别的启示。上帝告诉我们人类有两方面，一个叫做普遍的方法，一个是特殊的方法。普遍的方法就是透过什么？普遍的方法是透过大自然，透过你的良心，跟透过历史。知道有上帝，这普遍的方法叫做普遍启示。特殊的方法有什么？书什么？圣经跟耶稣基督。OK， 特殊的方法就是圣经跟耶稣基督。我再重复一次，普遍启示叫做大自然、知神性，还有什么历史？上帝的护理在历史当中看见冥冥中有位神，但是你不会确定哪一位是真神。对不对？叔姊妹不读圣经、不信耶稣的人，可以不可以真正知道哪一位是真神啊？我话懂，没有办法。只有你认识圣经跟耶稣基督，你才知道哪一位是真神，唯一的真神，对不对？所以奥古斯丁说：“我的心灵是不能够得到安息，除非我认识上帝，不如上帝。”巴斯卡说：“上帝造人的时候，好像人给人心灵的空洞，只有耶稣能够补足。”所以谭崇荣牧师说。所有的宗教的教徒，他的坟墓都是有尸体的，所以跟随这个宗教的人的心灵的深处是空的。基督信仰的特色是，基督坟墓是空的，
因为主耶稣在我们的心里，主耶稣是活着的，所以信耶稣的人很充实。基督的信仰特色不是单单叫你做好，而是他要先建立你跟父的关系。所以从圣经你就知道说启示来源。那今天如果你读圣经得到了特别的感受，我们不叫做启示，我们叫做亮光 （illuminations）。启示呢，我们就是说，我们说读圣经得到的亮光。所以上帝啊，请你给我亮光。我不会说上帝给我启示，给我亮光，对不对？因为文字的启示已经结束了。但是我不是说上帝今天不会工作，上帝今天仍然在你的心中感动你。我不要说上帝向我说话，免得我要再写读一本圣经，叫做《关富龙全书》，那就问题很大了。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我不会说上帝对我说啊，我们要带领很多人信耶稣啊，我不会这样，我是说按照我的感动主好像要我们做这样的事，做那样的事，对不对？我就照着圣经说，要不然你把上帝这个大招牌都拿出来，他有什么比上帝更大的呢？你把这个王牌都拿出来了，很可能你挂住上帝的启示呢，最怕就是心里打着自己的什么算盘。我们还有一些很谨慎的说法，对不对？那有一些教派就说主耶稣对我说，主耶稣对我说，我都很担心，因为圣经的文字的启示已经结束了，启示录说不能够再增减，不能够再减少。他的名字，如果你这样做的，你的名字就从生命中撤拿出来。就是说，这个是会使一个人没有得到永生的这个意思，因为我们就是根据这本圣经，所以另外的人再来给你蒙经，你不要搞。所以正统信仰的第一个大点就是你要有怎么样，以66个书卷为正统信仰。那你说天主教呢？你到底算它是正统吗？我说是正统。当然，他们有一些地方跟我们不一样，但是原则上它还是正统信仰的一部分。所以有一些人把天主教甚至认为它是异端，认为它是大淫妇，我觉得这个夸张了一点。历史当中它可能有一些时候有偏差，正如我们教育的历史，也可能我们会跑到某个地方的时候，我们有一些偏差。以前我们卫理公会是去矿工传福音的，是去从约翰卫斯理去最贫穷的人的地方传福音。今天你去看卫理公会，我们还有没有真正是传 good news to the poor people？ 我们真的还有这个特色吗？求主耶稣怜悯，有多少的时候我们卫理公会，我们真的是向穷人传福音，穷人进得到你卫理公会。如果你的教育只有穷人，他们认为这些人是人吗？求主赦免。那我不是所有的卫理公会。我们现在教堂盖有一些教会开得很大，我看到有一些教会，但我们更要求主怜悯，给我们一个心肠，我们发挥我们的特色，就是向穷人传福音。耶稣也是向穷人传福音，不但是物质，也是心灵。好吧？那我们讲到第一个重点就是以圣经为全部，第二呢，就是基督到底是神还是人？是神也是人。约翰福音1章1节24节是最好的表达，说太初有什么道，道与上帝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在太初与上帝同在，这道就是上帝，这道太初与上帝同在。1节2节，然后呢说道成了肉身，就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有恩典之。这是一贯道吗？这是天道嘛？到底你那个道跟我的道有什么道不同吗？道不同，不合为谋。我们讲的这位道，就是耶稣基督。整本圣经要介绍的就是这位道，耶稣。这位道，他已经来到世界。我们没有办法认识神，我很感谢。我每次想到耶稣，我就感谢他。如果不是耶稣来到世界上，我们根本不可能认识神。你连他所创造你只懂一点，你怎么可能认识他会造世界的上帝？但耶稣把天赋完全表达出来，而且耶稣来的时候是经过预备，所以耶稣基督是神，才可能做出这些事情。天下人间有谁像耶稣？无与伦比，完全大，使瞎眼的可以看见，使瘸腿的可以行走，使聋眼的可以听见，对不对？使瘸腿的行走，还有他贴近全部人都讨厌的麻风病。今天什么人我们最怕？精神病，对不对？但是主耶稣一定贴近他。当你的教育照着耶稣的方法去做，你就对了。当你没有照着耶稣的方法去做，你很可能已经离开上帝很久了。
以西结书说，上帝荣耀离开神殿，为什么他们犯罪？我说荣耀的教会不是说你的教会很钱，虽然我期待上帝给我们这3个月到4个月我任期之间，我希望会有个500万的任期，因为我觉得这是我第一任开拓传道的一种的责任感。我的责任感觉得说我要离开，起初我们开的计划书是5年，那我现在需要离开，我觉得一些客观的因素我需要离开。但是我觉得作为第一任传道，我最少要对这个教会有一定的责任，对不对？我觉得如果我所讲的都做到，我应该问心无愧，对吗？应家姐你也不会觉得光传道实在是乱乱的开了一个教会就随便走掉。我说我用1年的时间做人12年做的工，可能超过主都愿意。我求神施行奇妙的工作在这个教会中。那我要讲的说，基督是神又是人，是神才能够什么？才救我们嘛！你看这个世界很奇怪连孙悟空都要拜，哎呦，我真的是头痛。你懂孙悟空是谁吗？齐天大圣。你懂齐天大圣是谁吗？《西游记》里面的一个幻想出来的一个人嘛，他那个很会写作了。哎呦，我儿时喜欢的那个故事，那个是真的还是假的？可能有一些人物当然是真的，但是孙悟空72变是真的。我在马来西亚沙劳越美丽的地方，就有人看到拜孙悟空民众会堂，我们美里有个民众会堂，附近跑过来，我就看到有一个屋子里面拜孙悟空齐天大圣。今天很多人假神真拜，他们用最真诚的心拜，但是有没有可能我们真神假拜？也是有可能。我不应该讲是真的也是有。因为你真神真拜，你就是透过你的心的表达，比如你很迫切的去与你的信耶稣，你知道不信耶稣，每个人要被不死的虫咬、不灭的火烧，你就心里难过，你的心里有迫切感说：赶快传耶稣，赶快带你信耶稣，赶快让他受洗，赶快，你有迫切感，对不对？苏姊妹讲对吗？有那个迫切感，说：哎呀，这个人要灭亡了，要被火烧了，糟糕了！如果他没有耶稣，他在永远的火湖里面。他说：光复喽！为什么你不传福音给我？就是你不传，所以我永远灭亡了。你真坏，你就永远后悔了。但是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今天可以不后悔。来吧，接受我3福训练。谁？那耶稣是神，所以我们有机会认识真神，所以他既是完全的神，他也是完全的人。为什么主耶稣必须是完全的人？是因为他必须完全的人，他经过人所经历过的东西，他才能感同身受，是因为这样子。那是其中一个。不过我觉得提摩太前书3章15节、16节讲的可能还是最宝贝的。大哉敬虔的奥秘，无人不以为然，就是上帝在肉身显现，是不是？然后被天使看见，被传万般，被圣灵生命就是复活了那意思就是说，大哉敬虔的奥秘，无人不明，这是上帝的奥秘。奥秘就是说，可能我不太完全可以明白，但是我们常常会解释说，因为必须是人才能够代死，因为耶稣有代死嘛，做代罪的羔羊嘛。约翰不是说吗？看那上帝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 ，OK。所以在耶稣的那个时代之后有一个派别是认为说，物质都是邪恶的，属灵的事情都是良善。一家姐你很属灵这个是很好了，它是属灵的，就是说属灵的，读经祷告才是好的。为孩子吃饭这是属世的，照顾人这是属世的，是吗？属灵的意思应该是按照上帝的心意做，都是属灵的，对不对？所以在那个时候有一些偏差。这样如果物质的都是邪恶的，圣洁的神4个灵会来到物质吗？不会。按照他们的推论，他们就认为耶稣他没有真正肉体来做事情。可是圣经说，如果你不认耶稣基督是神又是人，你就没有救恩了。你也必须要承认基督神的两性，这个是约翰一书要处理的异端的问题。今天有谁告诉你说基督只是人不是神？或者又有人告诉你说基督以天父跟圣灵不同等的神？谁呀？
耶和华见证人，告诉你说，基督可能是次等的神，是首生的，对不对？那我们讲的首生，就是其实要讲的是说他是神的儿子。当我们讲上帝的儿子的时候，不是说先有天父，然后才有基督啦。如果你用人的想法，有天父也有天母嘛。当然，那天母不是玛利亚，要另外一个天母，有没有啊？不是，我们不要用人的想法去架构进去，乃是要知道说父子灵他们是从永远到永远，他们很密切的。约翰福音1章1节2节给我们看见父跟主耶稣的亲密关系。太初有道，道与上帝同在，这道与上帝同在，这道与上帝同在。那个原文的意思是说他们很密切。然后我们也知道圣灵就是父跟子呢，我只求父就另外赐一位保佑是圣灵永远同在，永远同在。然后你看到主耶稣基督吩咐我们受洗的时候要放父子圣灵，也就是说他是把他等于是同等的神，只是次序上是父，然后子是灵，这样子，明白我意思吗？所以亚他那修信经里面告诉我们说，如果我们不承认三位一体的，就永远灭亡。意思说，你不认为耶稣、天父跟圣灵是同等的，你就灭亡。这一点，约翰卫斯理来到的一样的，他也一样的看法。你不相信三位一体，就是永远灭亡。所以耶和华见证我们不能够跟他说是主那个选弟子，我们只能够要传福音，对不对？好，另外第4点。我们得救是靠什么？当然靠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你怎么知道你真的信耶稣？有4个方面，是我们清教徒的传统，约翰是卫斯理的传统，也是约翰一书的解释，就是要有相信，要有盼望，要有爱心跟悔改。一起来讲：信、望、爱、悔改。信、望、爱、悔改。约翰卫斯理在《心灵的隔离》circumcision的 heart 讲章里面是。跟这个清教徒跟约翰一书的讲法是吻合的，就是我们信耶稣基督是神又是人，成就了救恩。因为有耶稣，我们就回到父那里；因为有耶稣，我们就得到圣灵。我们有了基督，就有天父；没有基督，连父也没有了。我们有基督，是因为有圣灵在里面工作，所以基督是一个相当关键的位格。因为基督来到十字架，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复活于生命。因为现在是属于复习前面的课了，所以我就把它连框在一起。因为事实上，所有的这信仰的内容都是相连串，虽然我们稍微分课，但是是连串。所以正统的信仰就是相信圣经为无上的权威，而且我们是以正统的信仰来做主题，包括东西方教父。第二，我刚才跟大家讲的就是承认基督的神两子。第三，我们相信。我们所相信的是独一的还多神的信仰。独一的神有多少位格啊？父、子、灵，对不对？他们是同等的吗？同权柄、同尊贵、同本质、同荣耀、同永的存在。但他们有没有区别啊？圣父是不是圣子啊？不是嘛？正如你不是我，我不是你嘛。圣子是不是圣灵啊？他们有没有分工合作啊？他们有没有次序的不同啊？好像主耶稣是听天父的意思嘛？你还记得上个礼拜我们念加拉太书1章10节吗？基督照着天父的旨意，为我们的罪怎么样子呢？把我们从罪恶当中拯救出来，对不对？基督是照天父的意思，圣灵是因为主耶稣向父求，父就另外赐位把他赐给我，对不对？所以我们知道三一真神的信仰是很宝贵。有些人讲你不要讲三位一体，我们刚刚信耶稣，你的朋友刚刚信耶稣，会太早跟他讲三位一体嘞？你不讲三位一体怎么样可以得救呢？你不讲三位一体怎么样能够明白？能够明白呢？也只有你了解三位一体的信仰，你才懂得怎么建立教会。因为我们要照着上帝的形象来反射出来，这叫做荣耀的教会。什么叫荣耀的教会？你知道我们要建立荣耀的教会吗？荣耀的教会是不是说以后我们在大雅路那边，小雅路那边建一个几亿的叫做荣耀的教会？不仅仅是这样，可能更重要的是什么？能够反射上帝的慈爱、圣洁、公义、良善、信实的属性，这才是真正荣耀的教会。那意思是说，如果你不了解三一真神他们团队怎么做，你就不懂得教会怎么做。好像我们教会有没有秩序啊？有，卫理公会我们是以圣品人或者传道人做领导，会有做什么配合的角色，对不对啊？如果你会有想要领导这个教会，有没有产生问题啊？产生问题，因为我们的怎么样秩序是教会是托付给传道人，
然后传道，但是你不要以为只有传道人有责任，你全部也要有责任，但是大家一起配合。而且我们卫理公会是一个很自合的。我现在是因为我们太少成熟的基督徒，还没有办法委任你们做执事，所以就是我们要求上帝预备然后我们以后会有彼此分担的时间，好不好啊？你看父子灵，他们是合作一块，有没有说主耶稣说我不需要天父，天父说不需要圣灵，有没有这样说？没有。他们都彼此相爱，彼此分享，彼此拥有，彼此关怀，对不对啊？主耶稣基督怎么样子？从死里复活，是自己死自己复活，是圣灵使他复活，也是天父使他复活，我们跟他们合作。所以在教会的团队生活当中，你也是需要互为肢体，对不对？好像罗伊姊妹她现在愿意关心的人，就是说愿意能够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她就跟我们教会分享。我们今天在小组里面就分享，然后我们就祷告，然后我们就一起的关怀，是团队的来做。虽然我去有些地方你们没有跟我去，但是我期待你们的祷告跟我去。然后将来看怎么样一起同工。那我现在认为信耶稣的基督徒，我现在给你们最重要的就是栽培你们，并且开始跟你们一起去传福音。我们以后要的教育领袖不是在那边管牧师做决定而已，不准后门。我们要的知识，所有都是可以产生布道的门徒的知识。有什么要产生布道门徒？就是说应家姐，我跟他讲，最重要的就是传耶稣，传完耶稣要教导基要真理，要教导初信栽培，那以后也可以用学员传道会的一套材料。我觉得那个很简单，很好。我也跟郑宪章，我以前的主任牧师说，我要用这一套材料。这个，然后呢，我们也要用三福。那这几个材料都是我们很简单，但是很基要。如果都把它弄通了，每个人都通，每个人都讲，都很好。你一些东西都不会通，都不会讲，那很可惜吧？明白我意思吗？所以今天你学了以后，你可以跟他讲，扶姊妹。是。如果你都信基督耶稣的转会我就可以开始训练你，好不好？当然我们要做关怀，但是也要为人家传耶稣。我们不是俱乐部，也不是慈善机构而已，我们是要传讲耶稣，让他跟造物者有亲密的关系，明白是吧？我们一定要至少有慈善机构的爱心精神。其实我们应该超越他们，因为我们有基督的爱。我们一定呢有俱乐部的特色，就是有关怀的功能，有团契的功能。我所谓的俱乐部的意思是说，俱乐部都在吃喝玩乐嘛。我们最少，我们不是吃喝玩乐，但是我们有真诚的团契，我们是更高招。我是说，你知道我的意思吗？我不是说我们要成为俱乐部，你看我不像办俱乐部嘛，我都很严谨嘛，对不对？但是我们要怎么样？这样，你跟俱乐部给他画上等号。我肯定不要让他平等俱乐部，我只是说我们不是俱乐部，但是我们呢有真实的爱跟着团契，外面找不到的，对不对？你要找玩的地方，哪里比这里更好玩的地方太多了，对不对？但是我们这里的地方呢，可以让你认识耶稣，这最宝贝。但是我们不是说我们不可以出去交友会，不可以说不出去团契看看上帝造的风景，那些都很好，我也觉得很迫切，需要安排，对不对？因为我们弟兄姊妹有不同的需要，可以牧养透过这样的方式。那我们讲到这个正统信仰，就是以圣经为本，基督生人相信三一真神。从三一真神，我们学习教会要怎么经营，家庭要怎么经营，是怎么彼此合作，是同等的，但是次序也不同，对不对？我是传道，你们是弟兄姊妹，我们是不是同等的？我们是同等的，但是次序有所不同，对不对？所以我也懂我的次序，清楚了哈。你要回去先吗？先回去，好，明天再来，好不好？上帝祝福你要不要拍个照？拍个照我们再回去。来拍个照，表示你今天有来，好不好？